没有，那啥吧，单带吧。你们中的一些人将永远无法离开这片丛林，成为丛林的一部分。全军出击！这笑得不够贱呐！你和我都是幸存者，伙计，他们永远都杀不死我们。到野区散步去吧。哎呦我操！积木，单手引体向上，牛逼！闻到兜，那个就是恐惧。兜，鳄鱼不吃冰啊！兜，兜，感受痛苦吧！兜。再 A 一下，没 A 到。兜儿，哎，这个眼儿挺烦人啊！是什么让这场战斗开始的？兜儿，兜儿。小李飞刀，到头来，我的天赋都顶上身了。他们家什么打野？剑圣。来呀，兜儿，不要被盯上，兜儿，一看这就是来野人了。哎，为什么不隐身呢？这都几秒钟了还不隐呢？这为什么没隐身呢？奇了个怪了，来个药水儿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小兵打我了 ，yes， 1.5秒没有进入伤害，因为这家伙战争没有改变我，我改变了战争，这有点烦啊。刚才这波隐身蓝枪过来帮我一波，我把他俩一杀，完美。你可能看不出来，不是不能动，积木在草丛里边无所谓，草丛怎么动都可以，草丛怎么动都能隐身。我动不动他也能隐身。你是真猥琐，真怂啊！这鳄鱼，总会有清算的一天。我他妈的，把你闪给你打出来！啊！我让你往上穿，没有人是无辜的。喜欢往上穿，来穿！你一个经验你也别吃啊！你要这么猥琐的话，你一个经验你也别吃。嗯，可是错了。他们一直在寻找你的踪迹。猥琐吧？真的。
一个经验你也别吃，我也不吃，我吃我吃经验呢，他吃不了经验，我们吃经验就完了呗。是时候长眠了。喜欢抓人，我死了，你也得死，我不用你在塔下一待没用啊，我不用你在塔下一待，待吧，念咒没用，那点炎加毒必毒死，给我撇个烟雾弹。这怎么有意了呢？哎呀，这不是有意了上去了，不应该。傻逼了啊！这波有点傻逼了。体积只是累赘。先来攻速。我没等他二段一消失往上上，体积没掌握好。别死兵啊，一个兵也别死，一个兵也别死，这是你我的私人恩怨。我们开始等待吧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这枪是为你而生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你打死他！哎，他笨逼！来，来，该我啦，那该我啦，
感谢，行，走吧。不是所有人都在逃离这里，看看能不能。不行，小兵出手有点快。你干啥呢？哎呦哇塞那！哎呀，太可恶了，这辅助！可恶啊，这辅助啊，嗯，太可恶了。我们去单带去，这鳄鱼准备是纯混了，出一身大肉装。我是仅存的斥候。来啦！你把小龙打了。我把峡谷打了。选择生存。鳄鱼去下路了，上高地。干哈呢，大猴子？你有伤害吗？啊？哎呦我这剑圣的区区，剑圣一个 Q 把我杀了。来一个仪式的章节，这个恶魔法典。我这有蘑菇。我的耳朵总在嗡嗡响。太惨了吧，人！我要给你写个惨字。风云还没有来，世间龙风，再见，大龙。这是什么啊 ？A P 大虫子，走走走。皮毛大。放点雷，你那猴炮车补不着就别补，打个红，哎，红没了。你们中的一些人将永远无法离开这片丛林，
把我兵都给我收了，我操了。打赢了，可以啊！我要把所有人都带走。那我吹箫吧。再见，撤退。面朝敌人，来一个蓝林汉的苦楚，我们已经有点无敌了啊！这积木，不要被盯上。一二三四。小龙要不要？小龙要的话，我们还是去上路啊。我买几个雷。感受痛苦吧。来个冰杖，蘑菇的减速不稳定是什么意思？你是想用 Q 来减速吗？你可能看不出来，但我面罩下的胡子已经长得很茂盛了。上高地啦！到头来，我的天赋都点到山路了。右边踩个雷。我们这高地塔就慢慢磨啊，不着急，一点一点磨，早晚能磨掉。小炮就一顿 A 吧。塞纳给我瞎当了，这波怎么让他打不了套了？很怪呀，我直接来个猫的。那鳄鱼一点伤害没有，出个振奋。下路好像也能带，我去下路带一带吧。他们一直在寻找你的踪迹，真的。整装待发。
果我们要想不让人赶客，首先这个位置它需要一个雷。我们开始等待，是时候还原了。你换衣，这么乐意换吗？这对面来个猫的，以后我们出个沙漏，沙漏出完出法传棒或者是双折磨。皮毛燃烧的速度会让你震惊的。是雷转。这波我们去上路还是去下路呢？这是一个问题。算了，我们来中路。加油，兄弟们！没我什么事儿啊！没我们什么事儿。